好像是因为台积电的财测不是很好，然后进而影响今天台股的表现。苹果嘛，那你怎么看台股的后市？我想我们始终是受到苹果的影响，在这一块是相当大嘛，那所以这种消息面还有这种因素对个股产生一些影响，我想这是难免。不过我看总体来讲还是看日后整个台股的基本面嘛，好不好？